那首先我们介绍的是，泌尿系统呢，当然有几个大家都知道，肾脏、输尿管、膀胱、尿道。那是其中呢，最占最大的比例的是一个所谓的泌尿道上皮。那肾脏本身是由肾细胞构成的，跟其他比较不一样。它当然是功用是在产生制造尿液了哈。那尿液产生之后呢，就必须透过泌尿道上皮细胞来输送。那它从所谓这个肾盂这个地方输尿管。以及膀胱到尿道都是由这个泌尿道上皮所覆盖，那就是负责输送储存以及排出我们的尿液。那所以呢，在这个区块最常见的肿瘤就是所谓的泌尿道的上皮细胞癌，以前叫做移行细胞癌，各位媒体朋友都有听过的哈。但是现在它的在病理上的名称统称都改为泌尿道上皮细胞癌哈，那英文简称就是 UC。那在这一部分。尤其以膀胱癌发生率是最高的，那肾盂以及输尿管是其次，那尿道的就比较少。那这一部分的肿瘤发生，除了所谓的泌尿道上皮细胞癌之外，另外还有可能有一些鳞状细胞癌、小细胞癌、肉瘤以及腺癌，或是混合形态的肿瘤等等。但是整体来说，还是以泌尿道上皮细胞癌占最大的部分，那尤其是膀胱癌是里面发生率最高的地方。那膀胱癌是一个也是上升中的一个肿瘤，目前我国每年新诊断超过2000多名哈，啊男生比较多，男女比是大概3:1。虽然它没有进到十大癌症死因里面，但是在男性的癌症发生率，它目前为止排名是第9，这是去年公布到105年的最新的 data。那今年年底会再公布更新的，不过我们预期也差不多会是这个比例了。那它致病基因有几个，抽烟是最主要的因素，大部分的膀胱癌患者可能都有抽烟的病史，它的发生率会比正常人会高个3-4倍。那有些病患因为长期接触化学染剂、染料，像是染发剂，或是他从事橡胶皮壳的制作，接触到一些联苯、耐胺类的物质。那中药里面有些因为有马兜铃酸，目前认为它也是一个会治这个泌尿道上皮癌的一个重要的因子。那在五角病区域啊，像北门啊、学甲这一带，它饮用含砷地下水这一类的病人，它将来产生上皮细胞癌的那个机会也会比较高。那另外有一些膀胱，比如说结石啊，或是感染造成的反复发炎呢，也有可能造成类似鳞状细胞癌的发生率会上升。那另外具有膀胱癌家族病史的病患，他们的将来会得到膀胱癌的机会也相对会比较多。那膀胱癌最常见的症状就是会反复发生的无痛性血尿哦，因为一般泌尿道会发炎啊，它可能病人会频尿啊，会疼痛啊，或是有灼热的刺激感等等。但是这通常比较像发炎、感染或是结石造成的症状。其实肿瘤造成的血尿通常是不会痛的，所以呢，当有血尿发生的时候，不应该轻忽啊，应该找泌尿科医师做专业的诊疗，因为不止膀胱这边会发生问题啊，它可能更上面到肾盂啊或输尿管的地方都有可能会有肿瘤的形成，那这时候还是应该有泌尿科医师来做正确的诊断与治疗。那膀胱癌的分期介绍如下哈，它必须由膀胱镜的检查来切片确诊。那确诊之后呢，再搭配其他的影像检查，像 CT、MRI、骨骼扫描、正子以及超音波等等来进行正确的分期。那分期的依据呢，大概是有3个啦哈。第一个就是原发肿瘤侵犯的深度以及它的范围，那它可以从 T0 到 T4V 这样子。那是否有周边淋巴结的感染哈？要从 N0 到 N3。那另外是否有转移到远端的器官与组织，从 N0 到 N1B 这样。那这个当然很细分的，我们就不多讲。不过各位媒体朋友也知道，这是癌症的分级，就是包含 TNM 这样的原则哈。那这是由最新版2016年发布的 ACCG 第8版去分的。那所以膀胱癌一共可以分成0期到4期，啊，零期又分0A 跟 0IS 哈，那3期又分3A3B， 4期又分4SB。那我们也不会去细讲了，那我们就简单的说这几期的分辨大概是怎么样哈。第零期包括乳突状癌，乳突状癌就是它只突出在黏膜的表面 ，OK 来啊，那好，那个是属于零 A 期，因为把它刮一刮，它通常就可以改善啊。那圆锐癌就是在稍微比较深，在黏膜里面这样子啊。
那就所谓的零 IS， 那这都是第零期，那这些癌细胞只局限于膀胱表面的黏膜层，并没有到比较深的地方。那在第一期的癌细胞，它是已经穿透到黏膜层，到黏膜下面去，可是呢，比较深的肌肉层还没有被侵犯。那第二期的癌细胞已经侵犯到膀胱壁的肌肉层，不过还没有到膀胱周围的软组织。那第三期的癌细胞已经穿透到膀胱壁，进到膀胱壁区域，它有些软组织，比如说脂肪等等，或是说它更深会侵犯到旁边的射物线啊、储精囊，或是女生的子宫、阴道等等临近器官。那有一部分病人，他跑到区域的淋巴结感染，区域就是表示膀胱周边，比较在局限在骨盆腔里面的。如果这个淋巴结已经超过骨盆腔，跑到更上面，跑到比较上腹腔啊，或是跑到那个腹股沟这个地方啊，他们就算是比较远端的淋巴结了，就不是区域淋巴结。那第四期的病患，包括这个癌细胞，它已经往外吃，一直到我们骨盆腔的腹壁了，或是腹腔的这个腹壁，甚至它转移到远端，比如说肝脏啊、骨头啊、肺脏等等，或是它跑到刚刚提到的更远端的淋巴结等等，这些都算是第四期的病患啊。那所以总共有零到四期这样子。那第零期跟第一期其实是比较多见的啦，他们占新诊断个案大约70%左右。那这部分因为肿瘤还没有侵犯到膀胱壁的肌肉层，它属于比较表浅型的病患。好，那这边有一个附图，刚刚讲到这个原位就是在这黏膜里面，但是是比较深。那如果是乳突癌，它是比较凸出来的哈。那所以从在第一期它都还没有进入到这个所谓的肌肉层的地方。那这个地方呢，它治疗就比较简单啦，它就可以膀胱经下面经尿道做肿瘤切除术，用电刀或雷射把这些肿瘤把它刮除就可以了哦。那另外的话，有些常常复发或是感觉就侵犯稍微，医生觉得它侵犯比较深一点嘛，它可以搭配化学药物啊、或是免疫制剂来进行膀胱内的灌注疗法。那经过这个手术清除跟这个膀胱内药物灌注呢，它可以达到蛮好的治疗效果。虽然在追踪过程中，因为这部分病人体质，它以后就是可能会在其他地方又复发，但是呢，透过同样的方法，就是膀胱镜手术加上那个膀胱灌药，这样的反复去处理呢，通常可以得到很好的控制效果，而且病人存活期也很长。那所以在这一组病人，他预后相对是都比较好的哈。但是如果膀胱壁的肌肉层已经被侵犯了，就到第二期以上啊。第二期刚刚看到这个T2，它已经吃到这个肌肉层，那第三期可吃到更外面，第四期当然就不用说哈，连临近的器官组织或是我们的腹壁都被侵犯到了哈。那这时候癌细胞它已经侵犯到膀胱壁肌肉层或更深的地方，这在诊断的病人新诊断病人大概占30%左右。那这时候呢，单纯的手术哈，经尿道的肿瘤切除术或是说膀胱灌药，它已经没有办法完全清除这些癌细胞了。那没有办法完全清除的情况之下，如果放着不管，它会进展很快速，很快就会局部恶化，或是说进一步造成远端转移哦。所以这一部分病人有些他就很放弃，他完全不治疗的话，五年存活率实际上是小于5%的。那如果是已经第四期的患者嘛，那因为已经转移了，或是侵犯很广，其实他疾病也很难根治了啦。那这时候我们建议说，他还是以化学治疗或免疫治疗为主哈。那如果有地方会不舒服的话，我们再搭配局部缓解性的放射治疗。另外也可以考虑说，先做化学治疗，让它肿瘤比较缩小之后，再评估看看能不能后续的处理方式啊。但是我们今天的重点是在这个所谓第二、第三期的这样的治疗，他们就是已经侵犯到这个肌肉层以上的啊。那它的标准治疗方式，目前是以根除性的膀胱全切除术为主。那就是以手术把膀胱切掉，那另外也顺便清除区域性的淋巴结以及附近可能受侵犯的器官组织，比如说像射物线啊、像子宫啊、阴道等等，这些可能如果有考虑有被侵犯的话，就必须要也考虑顺便一起切除。那一个成功的根除性膀胱全切除术是目前的标准治疗方式，也可以达到侵袭性的膀胱癌有一个最佳的治愈率，据统计五年存活率可以得到60%到70%，但前提是它是要是一个成功的根除性膀胱全切除术，因为也有可能是不成功的，比如说开下来并没有很干净或者说
淋巴结也并没有完全的清除等等哈，或是病人的体力在手术中都产生一些问题等等，所以有可能这个手术其实到最后也没有很成功了哈。那假设是成功的话，当然是效果会最好。那可是呢，因为膀胱被拿掉了，没有地方装那个尿液嘛，就必须搭配尿路改道或是膀胱重建。哦，那目前这个方法主要有两个啦，尿路改道主要是这个所谓的回肠造口术，它是会取一段回肠的部分，哦啊，把那个输尿管接在上面，然后直接在病人的肚子上面打一个洞，从这边有一个造口，那这个尿液就必须从这边输送出来，所以要装一个那个蓄尿袋，哦，那就是要这样接着，然后不断的接住这个产生的尿液，那所以患者必须要终身使用外接的蓄尿袋。那另外一个方式是所谓的人造新膀胱术，那它也是其实也是拿肠子，大部分是乙状结肠，就是比较大的，那会重新造成一个比较类似膀胱的一个体积或是一个形状的这个可以储存尿液的地方，那一样把输尿管接过来，那它呢就不直接在我们肚子上开口，它就会接到原来的尿道，或者说甚至有些只是直接接到肛门。那他可能就是会从原来的尿道或是从肛门把小便排出来，那这个好处当然就是比较不用背尿袋，哦，那不过呢，他必须要学习，比如说他上厕所的时候，他利用负压把它压出来，那或者说他变成小便如果从肛门出来的话，那可能会不习惯啊，或者说肛门的地方它有比较容易产生后续的泌尿道感染等等，哦，就是可能他排尿习惯就跟原来就不太一样了，哦，所以呢，接受这样的膀胱重建或尿路改道的这个做法之后呢，会常常会造成生活品质上面的影响，所以病人常会犹豫他是否要接受一个根治性的膀胱全切除术。那所以呢，目前就是有比较替代的方案，就是以放射治疗为主的一个所谓三合一组合式的治疗，它包含膀胱定手术、放射治疗以及化学治疗，哦，那对于各种因为身体状况啊，或不适合麻醉啊，或是有慢性病史、心脏病等等，他无法接受开刀，或是他心理上根本就很排斥手术，无法接受膀胱切除，啊，或是对于膀胱保留本身就有很强烈的意愿的这样的患者，这样子的治疗方式是目前最有效的，哦，那患者必须要先接受经膀胱镜的经尿道的膀胱镜肿瘤切除术，一样先在膀胱镜下把肿瘤尽可能的切除，哦，那清除的剩下的肿瘤越少的话，当然对后面的化学治疗及放射治疗等等会越有效。那做这样的膀胱镜手术，伤口稳定之后呢，便开始进行同步的化学治疗和并放射线治疗。那放射线治疗的疗程待会提到，那化学治疗通常也是由血液肿瘤科医师提供啊，就是在整个放射疗程之中也会合并化学治疗，他可能会单周打，可能双周、三周等等，就看血液肿瘤科他选择用什么样的药物。啊，因为选择化学治疗的药物也必须要根据病人的肾功能去做调整，有些肾功能比较不好的病人，他能用的化学治疗也有限啊，哦。那我们今天的主题主要是放射线治疗，化学治疗部分就没有太多的琢磨哈，哦。那同步化学加放射线治疗可以分为两个阶段，第一个阶段的放射线治疗范围呢，必须要涵盖整个膀胱以及骨盆腔内的区域性淋巴结，还有怀疑被侵犯到的周边组织，像射物线、尿道，哦，以及那个阴道啊、子宫等等，如果有怀疑需要被侵犯到的话，就要一起涵盖。那这个部分的疗程哦，它大概跟一般放射线一样，每个礼拜要5天，它每天1.8到2个隔雷，那它的疗程大概4到5周，总剂量会做到40到45个隔雷左右，然后再来第二阶段的疗程就会缩小范围，我们放射线治疗范围会把它减少到膀胱本身的肿瘤区域，或是旁边有一些比较明显怀疑感染的淋巴结，来追加补充这它的剂量。那这个剂量会再追加2到3周的疗程，哦，每天的那个治疗那个剂量是一样的，一定要1.8到2个隔雷，啊，一样每周5天，那总剂量会把它补足到64到66个隔雷左右。那其实呢，在那个国外的建议的那个治疗方式呢，会建议说在第一阶段这四五周的疗程结束之后呢，
先停一下下，大概过一个月左右去做膀胱镜的追踪。如果膀胱镜看起来肿瘤完全消失了，表示他对化学治疗跟放射治疗的反应非常好，那就是继续进行第二阶段的化疗，跟放射线治疗。那如果有参与肿瘤呢，表示这个治疗是不是他肿瘤的反应没有那么好呢？那还是应该要改采手术为主的治疗。但是在本国的临床实务经验，因为病人会选择这样的治疗，已经基本上已经排除他想要开刀的可能性了，所以在我们台湾大部分的做法，绝大部分的病人都会直接完成两阶段全疗程的放射线治疗。好，那我们放射线治疗的仪器还是以那个直线加速器为主，那这个是它涵盖的治疗范围，除了膀胱本身之外，还有旁边的这些骨盆腔的区域淋巴结。那像这个直肠啊，以及前面的小肠等等，我们都会尽量的闪避。那经过医学统计报告呢，在接受这样子的膀胱保留疗法之后呢，后续必须用膀胱镜追踪，然后去切片看看到底还有没有参与肿瘤。那在后续的膀胱镜检呢，看到肿瘤完全消失的比例可以高达60%-75%，那3-5年的存活率也大概50%-65%。虽然比刚刚提到的根除性膀胱全切除术会来的低一点嘛，但是已经足够列为侵袭性膀胱癌的标准治疗之一了。那有一部分病人因为肾功能或是他本身对化学治疗反应太强烈，他无法接受化学治疗，也会考虑做单独放射线治疗，他也是会有效果的，他当然会比那个没有加化学治疗会再差一点，所以他的疗效会降低大概1-2成，所以他5年存活率大概35%-45%。那在治疗中的副作用，放射线引起的副作用，因为里面主要就是肠道跟泌尿道，所以放射线电疗之后，它会一些发炎反应，比如说会感觉频尿啊，或是有点拉肚子的现象。但是这个透过药物，通常都是很容易就可以改善的。那有一些比较长期副作用，或是说所谓的晚期副作用，就是指放射线结束超过半年，甚至到1-2年以后才会产生的副作用，它也是因为膀胱直肠接受电疗之后的慢性发炎，所以产生血尿、血便或一些粘连的现象等等。这些发生几率不高，但是如果产生血尿或血便的现象，必须耐心的处理，有时候去透过内视镜去做一些电烧啊，或是冷冻治疗等等，来改善出血点，也可以得到很好的改善啊。所以呢，在保有膀胱的情况之下，大部分的病人对于这样的治疗后，他的生活品质以及排尿行为，调查起来满意度都普遍高于手术切除。那所以呢，在这个已经肌肉侵袭性的膀胱癌呢，一开始诊断的时候，应该跟泌尿科医师共同评估讨论，接受这个根除性膀胱切除术的可行性以及后续的影响。那还是以达成最佳治愈率为优先目标了。但是如果无法接受手术或不愿意放弃膀胱的病友，也不要放弃治疗，应该考虑以放射治疗为主体是膀胱保留疗法，它仍然能够得到很好的控制以及维持膀胱的功能，所以是一个兼顾疗效与生活品质的替代方式。那这是我今天的介绍，谢谢大家。